今天咱们就是一人的，我录完音了，然后就回来了。谢谢谢谢汉堡。我今天化的妆我很满意，虽然现在已经晕掉了。谢谢龟壳，我都回来了。我想带这个拍照，我还挺喜欢这个。安全行驶。我如何让你明白我爱你？在那之后，对你都说我愿意。干嘛戴头盔？因为我头铁。The cos 飞行员，好的好的，下一个行驶工具就是。飞机安排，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我永远都不会堵车，堵车不会。不错吧？这个造型是不是很不错？这个造型特别的别致。什么外卖？谁送外卖？送外卖又怎么了？人家送外卖凭自己的劳动挣钱，咋了？我也没有送外卖。谢谢宝贝送的玫瑰花。嗯，不是，我把它摘掉了，摘掉我头发肯定是压塌了。你们觉得这个造型很好看吗？我还要再去买，我要去买不同的头盔来戴，哈哈，解锁新造型。我开一会儿就关了。怎么戴着头盔？因为现在降温了，天冷了，风大了，我怕把我刮跑了。以为头盔是特效，笑死了！什么太瘦多吃点，开了瘦脸。坐下，坐上我的副驾。你打扮的还是一样，很热辣。谢谢困的不行的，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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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布鲁鲁。小林送的夜蝶，小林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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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天哪，我们豪哥好多歌，真的是豪哥疯狂的唱歌，就是所有的歌加起来很多，我没有几首歌，一个人大概人，你们怎么知道？远了就没有光了。谢谢谢谢送的巧克力，送的荧光棒。歌单已经公布了，你们猜猜我唱什么歌？我有几首，我没有几首，就两首歌。我又要不停的等，我要等好久。我唱完了之后，我就等啊等啊，不停的等等。对呀、啊，
因为人很多。嘟嘟嘟嘟哒哒哒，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我永远不会堵车。又变帅了。为什么戴一个头盔？因为我头铁，我怕伤害到别人，所以我要先把我自己封印起来，知道吗？当然我是在胡说八道。要的模样，我等一下就想去拍照，笑死我了！我头发已经压塌了，我不知道现在摘了就很糟糕。你们就把它当成特效好了。对，这是一个特效，这是只有我才能拥有的特效，知道吗？要是你们说你们去看其他的 idol 没有这个特效，那就证明大王偏心。这是我们只有我才有的特效。知道吗？我不，好像瘦了，我就是开了瘦脸。我刚调了一下，对，我开特效了。我们对，去兼职了。不要骑小摩托危险，你会骑就那个，你这是你自己不会，你骑单车都危险。不是你危险，是其他人危险，路人危险，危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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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咋就危险？你出门也危险，你这危险啥呀？我的天哪，我又不是小孩子。咱们就是说，就是一个成年人的动作，好吧？我现在是主要是我不敢摘，你知道吗？我摘掉了之后，我整个造型都坍塌了，不崩掉了。我捏了朋友，我不信了。我试一下这个特效，马上要没有光了。我再开到15分吧，我开一会儿我要关了，我准备想要去拍照去了。我兼职送外卖，送什么外卖？送你们回家。我送外卖，送快递，把你们快递回家。还有5分钟我就关了，我等一下我要去拍照去了，好吧，就给你们看看我的新造型，夸我就完事儿了，你们要不夸我那就不要讲话，就是这么霸道，哈哈，我们有车的人就是这么霸道，不错吧。再放一首歌我就关了。晚安，这首歌叫做《言人中的晚安》。晚安，喵，午安，喵，晚安，不是。再给大家一首歌的时间，跟大家说个晚安，纯纯的说个晚安。
在浮于诗词中交易，忙碌的声音，慢慢的长夜，去匆匆的流说完晚安也没有说要去睡觉，说完晚安之后去拍照。我看这一次谁又迟到，但是我拍完了我不一定今天发，今天来得及发吗？不知道。谢谢这个什么，你这个名字跟头像好非主流啊，但是谢谢你给我送那个荧光棒，就像以前那种 QQ 空间的那种非主流。刚刚有一个人，他给我送了一个，谢谢送我一个。我本来不想吐槽的，然后完了就是还是蛮像的，没忍住。谢谢马桶超人，马桶侠，谢谢方送的小 T， 谢谢小 T， 为难，总是不能抵抗你信手的晚安，执迷于你忽远忽近烂桥段，迂回一句晚安，多情人却自找难堪。谢谢大家送的荧光棒。恐龙乐园，你怎么不叫侏罗纪公园？谢谢大家送的。哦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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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久不见，什么我也不记得个词，翻出我就关了，我要美美的去拍照去了。我今天9点钟开工，昨天也没咋睡觉，这几天是又开始忙了起来，忙了起来就是要，但是我就精神很好，我晕了，我真的是，我就觉得我修仙，我睡觉我就精神很好，很奇怪。谢谢荧光棒，当然还是要休息的。我知道你们要说什么，我已经预判到了你们要跟我讲的话，我已经预判到了。所以你们不要预判我，因为你们预判不到我的预判，但是我能预判到你们。对，但是我还是要好好休息的，一定要睡觉。对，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，好休息，照顾好自己，多穿衣服，不要着凉。这一次千回难，总是不能抵抗你信手的晚安，执迷于你忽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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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呀什么玩意儿，忽远忽近，唱错了。多情人却自找难堪，几人份的长谈，道三两句晚安。我刘海已经疯了，看到了，我刘海已经疯了，纯纯的一个疯掉了。没有光了，无所谓啊。轻易的走散，第一次见为难，美瞳什么颜色？美瞳酸辣粉。一句晚安，有情人却自找难堪。马上要说晚安了。大家晚安，今天我们又是互相道晚安的一天，就给大家看看我今天这个新造型。完了呢，我要去换一个地方，换哪儿呢？换相机或者口袋四八。完了点就去微博嚣张一番。谢谢天蝎，不用念 ID， 我就念天蝎点儿。听些点儿，不用念 ID 哦，不用念 ID 哦，不用念 ID 哦，拜拜的，晚安，晚安。